下没有什么，唯有痴心醉。墙角花眉驻足，唯有香中坠。帝王家没有作对，唯有梦里醉。郁金香味，天大地大江山大，不能郁金香心碎。能不能不要勉强别人啊？不能因为你是太子就为所欲为，好不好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们接着放花灯吧。嗯，来来来，来。婢女失仪，请太子殿下原谅。我就是不喜欢人太多，所以。那我们去人少的地方啊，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哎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不要再跟着我。阿哥，你还要吗？阿哥，你还放吗？太子殿下，我不喜欢放花灯，请您跟别人一起放花灯吧。从来没有人敢这样吼过我。爷，您别生气。年淑媛，你真厉害。不过我喜欢。爷，奴才也觉得。年小主这样挺可爱的，是不是？爷，我们去找他吧。走。皇上驾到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正卿平身吧。谢皇上。启奏皇上，四川总兵岳钟琪600里加急上书启奏，策妄阿拉布坦于3日前谋害拉藏汗，现已举兵造反，岳钟琪已及时调派军队进行安抚。这策妄阿拉布坦真是狼子野心呐！朕与其合作击败了噶尔丹，他不但不感恩，竟然杀害了拉藏汗，来与我大清对抗。启禀皇上，臣以为趁叛军立足未稳，即刻调四川提督康泰前往镇压。四川提督康泰刚愎自用，克扣军饷，再出兵不过10里，军中便引起哗变。民众。此事你可知晓？皇上，真行啊！我大清动乱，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，热闹得很呐。皇上，不如我们用策妄阿拉布坦的族人牵制他。策妄是那种为了百姓可以归顺之人吗？朕要的不是逼反他，更不是让那些无辜的百姓遭受到任何伤害。
皇上息怒，皇上息怒，臣思虑不周才妄下谏言，求皇上责罚。皇上息怒，明珠大人也是一时心急才出此下策，望皇上恕罪。退朝。恭送皇上。这夜深露重，额娘为何一直站在门外？娘娘自从知道早朝大学士惹了皇上之后，一直如此。你糊涂！我不是向你说过，不许向额娘吐露朝堂之事吗？可娘娘追问，奴才不敢不回，请大阿哥责罚。罢了罢了，起来吧。大阿哥，娘娘如此忧郁也都是为了您呢。你也看到了，娘娘入宫这么多年，宫中尔虞我诈，现在这嫔妃更是一茬一茬的。朝堂中索额图与明珠大人的斗争也是越来越矛盾了，可见娘娘的愁闷之心你也是可想而知的。惠妃娘娘只有您这么一个阿哥，只有您坐上了太子之位，惠妃娘娘才能安心呢。若明珠大人得势，对您未来的仕途还是会有很大的帮助的。太子嚣张跋扈，已惹怒朝堂上众多大臣，继续这样下去，皇上迟早会废了他。而众阿哥当中，您是长子，又备受皇上的喜爱，若明珠大人得到皇上的宠信，他在皇上面前举荐您，太子之位指日可待。我何尝不知额娘的心思，只是宫中阿哥众多，我阿玛的心思也是难以琢磨。奴才知道年霞陵之女年淑媛颇得皇上喜爱，而年霞陵之子年羹尧更是少年得志，前途不可估量。年霞陵虽为太傅，但保持中立多年，若能得到年淑媛的青睐，年家必定会帮你取得江山。奴才先行告退。年淑媛，皇姐，你说要带我出来玩，就是来陪你摘草药啊？无聊死了。要不是我叫你出来，你怎么才能从那枯燥的字画中解脱呢？也对呀。哎，小姐，你看是年羹尧。年羹尧，他好像在练剑，我们过去看看吧。我们走吧，别打扰他了。哎呀，就偷偷的看一眼，就一眼。走吧。何人？年羹尧请两位公主恕罪。大胆年羹尧，刺杀公主可是死罪，你可知罪？这平身吧，皇妹逗你呢。谢公主。公主这是？皇阿玛因侧望一事忧思过度，感染风寒，我与皇妹特来此处采集草药，为阿玛熬制汤药，无意打扰你练剑，请多包涵。公主何处此言？此处本为赏花之地，但羹尧在此练剑，以为不妥，羹尧请公主原谅才是。哎呀，你们两个呀，道歉来道歉去的，也真是够了。年羹尧，我看你剑法不错，不如收我为徒吧。公主，
刀剑无眼，公主千金之躯，不适合耍刀动武。你别为难她了，若是让德妃娘娘知道，定让你禁足。可惜我与皇妹皆为女子，不能为皇阿玛分忧解难，唯有照顾她身体，尽心尽力。公主放心，微臣一定想出妙计，为皇上分忧解难。这可是你说的，答应我们的事情就一定要做到哦。臣一定做到。皇姐，你可真厉害！皇上，大阿哥殿外求见。谁？这。皇兄找阿玛定有要事，儿臣与皇妹这就告退。哎，无妨无妨，左不过是一点小事儿。儿臣参见皇阿玛。您是来了，皇兄。皇兄，皇阿玛，儿臣有事启奏。但说无妨，请皇阿玛准许儿臣率兵镇压侧望。应是啊，上前线可不是小事儿。纵使朕也很想平息叛乱，但是没有万全之策之事，还需从长计议啊。皇阿玛，皇上，年羹尧殿外求见，说是想到了平定侧望的良策。哦，朕倒是想看看他有什么良策，选择进来吧。这，臣年羹尧参见皇上，大阿哥，荣献公主。温献公主，平身吧。谢皇上。朕听说你有良策。回皇上，臣确实有一良策。此次军中哗变，乃康泰丢失民心，所以此将不可再用。臣愿代劳皇上前去慰问，稳定军心。嗯，继续说。臣以为可以用四面楚歌之法，先将其围之，不予交战。彻底瓦解其军心后劝降，终而表明皇恩。胜算几成？回皇上，臣不打无准备之仗，既然臣说出此计，必定胜券在握。皇阿玛，年羹尧此言甚是，儿臣对此仗也有必胜决心，儿臣愿率年羹尧一同出征。好啊，瞧瞧此二人啊，一个一个的都是成竹在胸啊。好，那么朕就在京静待佳音。谢主隆恩。赶紧攻。奴才在。传朕旨意，封大阿哥应试为统帅，年羹尧为副将军，三日后五十五门点将出兵。微臣接旨。平身吧。皇阿玛，战场凶险，求皇阿玛不要让您皇兄和年羹尧出兵打仗。一个女孩子家怎么能够如此放肆呢？这有你说话的地方吗？儿臣失仪了，还请皇阿玛恕罪。来，阿玛知道你是担心你皇兄和年羹尧的安危。此时正是朝廷用人之时，刚刚你看到了，
此二人胜券在握，你大可不必担心。皇阿玛，汤药和针灸，相信阿玛定能早日痊愈。能痊愈，喝完就痊愈了。哎呀，一个荣县，一个温县。你们二人呢，是朕的心头肉啊。有时候皇阿玛就在想呢，这日子过得慢点儿，慢点儿。朕很难想象，你们二人待嫁的时候，朕会是什么心情。朕是想让你们两个人呐，陪朕一辈子。阿玛谬赞，儿臣愿意永远陪在皇阿玛身边侍奉。真的吗？嗯，温县也要永远陪在皇阿玛的身边。陪在朕身边。好，哎呀，朕也是说说罢了。好，朕有些困意了，你们下去吧。儿臣告退。下去吧。陈年羹尧见过荣县公主。起来吧。公主。哎，忘了要说什么了。忘了恭喜你升任副将军一职。一切都是公主的功劳，只要我答应公主的，就一定能做到。谢谢你。要谢的是我，要不是你小时候救了我，恐怕我也不会有今天的成就。那你答应我，一定要平安归来。恕臣无法答应。战场之上瞬息万变，能否活着回来都是未知。臣不愿给公主承诺未知结果。你这傻瓜，一定要平安归来。这公主，我送你回宫吧。娘娘，这个物件可真精致。嗯，是啊。额娘，额娘，额娘，公主，你这孩子风风火火的，还像个姑娘家的样子吗？你快去求求皇阿玛，不要让年羹尧去平定策妄，好不好？哎，傻孩子，能够为国家立功，这对年羹尧来说是件喜事，为什么要阻止啊？哎呀，战场凶险，万一年羹尧有个三长两短的，我可怎么办呢？年羹尧的生死与你有何干系？额娘明知故问，儿臣喜欢年羹尧。可这次平定策妄之事，是年羹尧自己主动提出的。这件事，额娘也帮不了你。额娘，额娘，您就帮帮儿臣吧。你皇阿玛决定的事，是没有人可以改变的。更何况这关系到大清的存亡，你一个女儿家最好不要插手。既然如此，儿臣先告退了。儿臣明天再来看额娘。对内修明文德，对外做好战备，两者必须并重，不可偏废。年羹尧，年羹尧，微臣参。你为什么主动押他前往战场？你不知道战场凶险吗？这，公主别这样，别人看见对公主名声不好。本公主才不管这些呢。你说，你为什么要主动奏上去？公主，我身为男人，理应为朝廷效力。纵使我这一腔热血洒在这大清江山，微臣也在所不惜。我，你这个笨蛋，大笨蛋，
你在这儿瞎说什么呢？哦，这个你拿着。这，公主，臣不能收。从来没有人敢拒绝本公主，本公主命令你收下它。这，臣恭敬不如从命。这个香囊呢，你在出征时再打开。我等你回来。公主，我，宁秀姐姐，哇，好多好吃的！你这个小馋猫，若想吃啊，我回寝殿再给你做。这是要送人的，哎，送人？嗯，送谁呀？四阿哥，四阿哥，你怎么知道四阿哥就喜欢吃这些糕点啊？不告诉你，看来四阿哥是真的喜欢。讨厌，你可不要同别人讲啊。遵旨，赐福晋。看来啊，有人是真的拨动心弦了。啊，你看，劝君惜取少年时，花开堪折直须折，莫待无花空折枝。花开堪折直须折，莫待无花空折枝。淑媛妹妹，你喜欢这首诗？嗯，我从小就跟纳兰哥哥一起吟诗学习，这番场景甚是熟悉，让人怀念。看来淑媛妹妹是想纳兰公子了。君莫惜金缕衣。没事，我们过去吧。嗯。花开堪折直须折。参见四阿哥。你们过来了。嗯，我做了一些糕点送给你尝尝。听苏公公说，上回做的糕点你都吃完了，这次我又做了些新的。哎，这些是宁秀姐姐特意做的点心，独一份呢。嗯，宁秀姑娘有劳了。淑媛啊，明日你哥即将出征，帮我转达，战场之上刀剑无眼，请他务必小心。谢四阿哥关心，淑媛定会转达给哥哥。嗯，宁秀姑娘，这糕点是独一份的吧？对。好，那我们大家伙一块尝尝，来吧。这是毛尾草莓做的糕点，我说的没错吧？来，裴生。嗯，谢谢四阿哥。宁秀有心了。儿子，明日你就要亲赴战场了。额娘亲手为你缝制的这个平安符，希望能够祈求你平安归来。额娘放心，儿臣一定平安归来。儿子，额娘知道你是为了额娘才去求皇阿玛让你上战场的。其实你不知道，在额娘的心里，你的性命才是最重要的。孩子，你为什么这么傻呀，要去冒这个险？额娘的心思儿臣都懂，只要儿臣立下战功，额娘一定能重获皇阿玛的青睐。
额娘，答应儿臣，照顾好自己。启禀皇上，三军集结完毕，请皇上下旨。击鼓出征。兴。
出征！大哥是众皇子中第一个挂帅出征的。我什么时候也能像他一样为国而战？你平日里哪有人家大哥刻苦啊？若是这次大哥真的凯旋归来，我看啊，定会在皇阿玛面前大出风头。渐渐变路人，安逸无声一色拂过了清晨。有缘吹敲宫门，谁人默默体温？爱过一抹红尘，花舞成蝶，清白凋零我自认。一共无非错对，在梦里失魂，只惜怎怪年轮，独留一身情恨自多几盆。一路人尘，独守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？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心深，去留一道红尘。共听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清白凋零我自认，地宫无非错对，在梦里失魂，只惜怎怪年轮，独留一身情恨自多几盆。一目人尘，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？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
空门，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，一目人生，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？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